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4年11月18号，星期一。我现在在清河站呢。今天打算去大同玩几天。我订的票是动1105，票价是125，比其他的站都便宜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欢迎您乘坐本次列车。列车运行前方到站是张家口车站。过了张家口还有2站，阳高南、大同南。11点35准时到达大同。这趟车人不多，都没坐满。现在坐公交车去酒店。公交车坐了25站，票价2块钱，正好沿途看一看大同的市容市貌。到酒店了，看一下房间怎么样啊？订了一个双床房，这么一个格局。这还准备了洗手液，这还不错。这是镜子，入户门，卫生间。房间不大，但是很干净哈，光线也不错。这是我到这儿以后挑的房间，挑了一个安静的，然后光线比较好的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45，我现在准备出去吃个饭。我这离那个仁济七中削面馆的那个总店特别近，步行1分钟。但是他们家上午的营业时间就到2点，我这会儿过去看看能不能吃上。仁济七中刀削面总店。这么多人呢。虎皮尖椒，对，这就是套餐加一个尖椒粉，这够你吃了啊！不能点烧肉，点烧肉你吃不完，吃不完哈。你付钱，我给你验个券。好的好的，还行，吃上了。现在是下午的2点，吃到这个仁济七中的刀削面了。我这是在大众点评上买的套餐，13.8块，包括一碗这个小碗的刀削面，然后有丸子，有豆干，还有卤蛋。这个虎皮尖椒是我单买的，这是3块钱一个。本来我还想买一块烧肉，老板娘不让我买，都吃不了。这是第一次吃正宗的大同刀削面啊，尝尝。好吃，这卤味儿特别浓。这好像不是纯肉的丸子，但是很香。他们工作人员在吃那种糕，这虎皮尖椒是酸的，很好吃啊。酸甜，以酸为主。实话实说，我原本就不是一个喜欢吃刀削面的人。上次在阎锡山故居那边吃了一次，感觉并不好吃。网上都说仁济七中这家刀削面特别好吃，今天吃过以后，感觉还真是挺不错的。他家面削的比较窄，很筋道，但是又非常进味儿，卤也特别香。这么一大碗我都吃了，光盘了。